调酒。身为一个外国人，去外国生活，去了解那个国家的文化，去适应，去交朋友，去任何一切是很艰难，很多时候是有心无力的状态。你好，萨瓦迪卡，欢迎，谢谢。所以我觉得你特别不容易，语言又不是你长大的语言，文化又不是你长大的文化，但是你一直在努力，一直在去像一个海绵一样这样吸收，不管错还是对，就一直在去探索。我很尊敬这份勇敢的心。舒服，还有漂亮，高级。第一天来这儿这个节目，这儿个何老师就教我太多东西，或者帮我所有东西，然后我觉得老师们就特别好，就是特别厉害。小九真的很棒，我也是你的粉丝。哦，谢谢，太感动了。萨瓦迪卡。还是那句话，我觉得你特别不容易。然后我觉得咱们这里 ，China is gonna give you a good environment， 会给你一个好环境的，所以不用太担心。你有这么多好的朋友，这么多兄弟，好的队长在你每天都。You know， 所以你好的时候、不好的时候一起分担。谢谢。加油！其实我跟 AK 私底下交流特别多，他是一个我非常喜欢的一个个性，就是他很好学，然后他很努力的想要看懂这个世界在做什么，然后明确自己想要成为什么样的人。在我们这个节目当中啊，很多时候我们都是要输出、要表达。但是如果你还能够吸收，还能够学习，是一个很了不起的事情。我是觉得，如果每一个年轻人在自己的工作岗位上，都认真的思考，我今天学到了什么，我明天要成为什么样的人，我觉得是一件很棒的事情。还有一点很重要的就是，他也永远在批评自己。我一开始感觉到的时候，是我们那时候在何老师的家里。然后我们一边在吃东西，一边在聊音乐。很多东西你很想说的，也有很多事你想做的，但你会很多焦虑。在音乐里呢，起码我自己相信的是，你不可能一步登天的。我觉得你现在需要的是踏出第一步。我希望你相信你自己多一点。你现在不够相信你自己。我觉得最终还是看你有没有货。我觉得你很有货，有货 ，Mr. 宇，因为我也毕竟经历过团体生活嘛，对吧？所以我觉得队长的责任很大。对你说队长的名字听起来很好听哦，队长，但其实他要做的东西，他扛住一座山，所以我能理解。队长，我们以前队也是，我也很尊敬队长，所以不容易。然后也希望你们也相信队长，然后希望你们越来越好。队长不容易啊！大家好，我们是 Into One。